24年3月31号交房，孩子就一直是各种过敏咳嗽，治疗大半年，右眼到现在都是肿的，就是因为我就是有霉菌过敏的情况，就只要进一去这个家，我的眼睛就肿。爬到地板上一闻，原来那个味是从地板那个缝隙里冒出来的。俺是第一家拆开的，住啊，就这个情况。我们把家具啊都堆在这个外边走廊里边呢。这里边的霉都成啥？摸摸着都有水珠子了，底儿都烂着，这不知道用的是什么本儿。我们小区感觉至少有200-300户，然后现在还没有给我们维修的方案。把行李搁车上，那有酒店临时下班以后找酒店住。我们就现在一直在这流离失所的，就是带着行李到处住。地产呢也没有给我们说有任何的赔偿结果或者安置问题。